我还没有准备好。给你时间准备，你肯定要跑了。被他看穿了。你可能还不知道，你就是这个表情，最让我着迷。虽然经常梦见你，还是毫无头绪。外面正在下着雨，今天是星期几 ？I don't know。你去哪里？虽然不曾怀疑你，还是忐忑不定。谁是你的那个唯一？原谅我怀疑自己。灿灿。你好矮啊，我脖子都快断了。谁让你没事长得跟长颈鹿一样？你去把自己弄高一点，来配合我好不好？我都紧张死了，哪还有那种闲工夫？有什么好紧张的？你脸红成这样，会传染给我的。